那我们首先我们来看一下，基本上我们整个坡的部分的话呢，不管你是这个水坡、神坡、光坡啊、电磁坡，它整个坡呢，我们整个的性质呢，其实有很多地方是相类似的，那有很多地方呢是不太一样的。那譬如这个电磁波跟光波，它其实电磁波就光就是电磁波的一种，它是不需要介质的。那接着我们要看的是这个波啊，它是需要介质的时候的，那波在这个弹性介质里面的话呢，所以我们看一下，假设一个波在 t 时间等于零的时候，那这个波呢是这个样子的一个形状，那在某一个位置上，我说 x 点，那我们可以看到当 t 时刻的时候呢，那原来这一点它已经跑到 x 的位置，OK， 假设它的波形是没有改变的，这是我们的假设的情况，好。OK， 那我们说，在 t 时间的时候，这个波移就过来了，那它就是 vt， 这个位置。现在已经移到这一点上面来了。那我说，如果这个波它的波形 y 是等于 fx， 那这是 x， 这是 fxt。那你就可以看到，我们当你到 t 时间的时候 ，t 等于零的时候 ，y 是等于 fx。那现在你 t 等于 t 的时候的话呢，那 y 你怎么表示它呢？我其实还是可以用 f， 只不过我把 x 呢 shift 一下。x 减掉 vt， 我就可以描述这个 f 这个波。OK， 这应该大家都没有问题吧？好，当然你看到的是，这是我的 velocity v， 好，大于零的时候，那它是正值的时候。那如果 v 是小于零呢？我是这个整个波是往那边移的话呢 ，v 小于零的话，那我很简单的 x 应该零。所以你现在你看到的，实际上有一个东西是你必须要确认的，就是你这个 phase。OK， 换句话说，当我的 face 啊，face 呢是等于 x 减 vt，
那它呢是一个 constant。那这个 constant 的时候，代表的意思是什么？代表的就是我把它全部微分 ，dx 就等于 v dt。换句话说，或者说我这个是减，是等于零，所以我的 v 啊就是等于 dx dt。OK， 这个实际上就是我们称为它的像速度 ，phase velocity， 就是这整个坡的像速度。这有没有问题？好，这只是你的相位。从原来的位置 shift 过来而已。好，那我们这是你简单的，你已经知道说，哦，其实我的坡，如果我考虑我的 phase velocity 的时候，我是可以用，当 v 大于零的时候，是可以用一个函数 x 减 vt 这样的函数来描述我的坡，应该是没什么问题的。那我现在我说我有一个周期坡，那这个周期坡呢，这是 x， 这是 y， 哎，好，那这个周期坡就是 t 等于零的时候，那同样的，它是在前面往前行进。我说，在 t 时间以后，它已经往前走了 t， 所以在 t 时间的时候，我们就看到我们的整个坡啊，就是在 t 时间的时候，所以你现在你看到我这个坡，我可以把它描述 y 是等于 y max 嘛，这是最大值。然后 sin 的二派除以 lambda 的 x， 当 x 这是一个周期坡，所以你可以把它描述是这样子。那 s 是等于 lambda 的时候呢，它是刚好是一个周期 ，OK， 所以我们可以很清楚的看到，我们在 t 等于零的时候，那我是可以用我的方程式这样来描述它的。那换句话讲，我的 x 跟 y，x 加 lambda， 它的 amplitude 是一模一样的。或者 y 是等于 s 加上 n 个 lambda， OK， lambda 就是我的这个 wavelength， 我的波长，这是你们都已经知道的，这应该没有什么大问题才对。那现在呢，这是 t 等于零的时候，那依照这个概念，我在 t 时间的时候，那我们看到在 t 时间的时候，我的 y 啊
就直接写成 YN 的 sin。 OK， 刚刚已经看到了，我只不过是把 X 原来的 X 的位置用 X 减 VT 带进来，所以我一样的是二派 of lambda， 然后 S 减 VT。 那有没有问题？应该没有什么大问题吧，对不对？好，我们说当 T 时间的时候，我现在 S 的位置 VT 带入，那这个呢，我们把它进一步的写一下，这是二派 lambda x 减掉二派 lambda vt。 那我们看到的是什么？我们看到 lambda 和 v 之间的关系，我说在这里面当时间等一个周期的时候，那 y t 加 t， 或者我直接把它写成 t 的时候，就等于 y n sin 的二派 of lambda x 减掉二派 of lambda v t。 它其实是要等于Y 零，那 Y 零是等于 sin 的二派 of lambda x， 所以你看到了这一项，它基本上面是应该等于一的，那 V 呢，应该要等于 lambda over t。所以这是我们平常我们常常看到的，我们的 phase velocity 是 lambda 乘上我们的 frequency， 这是 frequency。 OK， 那这是周期。好，那在这边二派 of lambda 呢，我们平常我们用另外一个常数来表示 k， 这叫 wave number。 OK， 所以我们可以非常这个简单的来表示，我们把Y 呢是等于 YM sin 的二派 of lambda x 减 VT， 这个关系就直接写成 YM 的 sin KX 减 V 除以 lambda，然后这个就是等于 frequency， 对不对？然后再乘以二派，这就是我们的 omega， 就是我们的 angular frequency。 所以这个我们就直接把它写成 kx 减 omega t， 这也是我们后面一直把一个波的波形，就是用 yn sin omega kx 减 omega t 来表示的一个原因。那这个我们刚刚已经讲了，它所对应当 phase 是等于 constant 的时候，它的 velocity 是大于零的。
那如果 velocity 是小于零的时候呢 ，yxt 就等于 yn sin 的 kx 加 omega t， 这个 velocity 是小于零。OK， 一个是朝正 x 方向，一个是朝负 x 方向来表示我们整个坡的坡形，这是我们平常来讲的。那我们在这边我们都看到的是我们 initial 最起始的点啊，它是从零开始，所以我们在这里 initial 的 phase 都是零的情况，当 t 等于零的时候，那 s 是等于零的位置。好，假设我们有一个 initial 的 phase， 那最通常的情况之下，我们是有一个 phase constant phi， 那这时候我们就看到我们的 y 啊，就等于Ym sin kx 减 omega t 加 phi， OK， 好，那或者是 ym sin 的 kx 减 omega t 加 omega t 加 phi， 这是我们在我们的这个啊，这个整个表示的一个方式。那有同学会问说，那老师，我这个部分我可不可以写成 S T 等于 Y M cosine 的 K X 减 omega T 加 Y plus？ 我说 OK， 没问题。那这个呢，所以你把这个整个坡是把它写成 cosine 形式过 sin 形式是没有什么大问题的。好，那是注意的就是只有中间这个 phase 的部分，base 的部分已经告诉你整个波是朝正 x 方向运动或朝负 x 方向运动，在这边已经告诉你。好，那你已经知道你的这个啊整个波的一个啊形状，好，它的这个各每一个时刻每个位置指点的位置在哪里你就知道了。所以我们接着我们看一下这个指点，你们那个坡每个指点的速度 U， 对某个位置某个时间 T，OK， 那你要看某一个位置某个速时间的这个指点的这个速度的话，那很简单，因为你的位置已经固定了。OK， 位置固定的意思的话，就是说，当我固定某一个位置的时候，OK， 哦，我这样子写好，我 any point at t 时间 ，OK， 那你位置固定的时候呢？那你要看它的速度 u， 我就等于我把我的xt 啊，我的 amplitude y
对什么微分呢？因为位置已经固定了，我就对时间微分。这个意思就是说，我对某一个位置 x 是固定的值的时候，我只对 t 微分，所以我的 ym sin omega t 减啊 ks 减 omega t 加 phi， 那对 t 微分，这边是会多一个负 omega。跑出来 OK， 当 YM 是等于 加 Phi 的情况之下，这里的 velocity，那你也可以去计算你的加速度，那你计算加速度的话，等于是对时间二次微分，或者是你对速度再微分一次，同样的位置是固定的，所以我们用偏微分来表示哦。所以我们看到呢，这是偏微分，那就变成负的，这个再微分一次，哦，这边应该是 cosine， sin 微分以后是 cosine 再微分一次是负 sin。OK， 那 kx omega t 加 phi。它前面负 omega 的微分又是一个负的 omega， 那就变成是我们看到的这个指点任何一个 particle 它的加速度。那你知道一个指点的这个任何一个波，这个波呢，这上面的 particle， 每一个 particle， 好，这个 particle 呢，在下一瞬间里面，它的这个速度是等于多少？好，然后它的加速度是等于多少？那这个指点你可以看到，这个指点，那到 t 时间的时候，它跑到这里来，所以它这一点是下来的。OK， 所以我们可以看到这上面每一个指点，在这个指点也一样，这指点在 t 时间的时候跑到这里，所以它的速度是朝上的。所以你就会看到这个每一个指点的速度。那我应该用一小时，免得你们跟这边的 v。哦，好，那 u 的值就是这个值。OK， 到这里有没有问题？到这边有没有问题？所以你已经知道这个指点的每一个这个坡上面每一点的指点的运动速度和它的加速度。那接着我们看一下，这是指点的哦。就是你们现在要把它分清楚哦。第一个是整个 face 往前运动的这个 v， 好，这整个 face 这是一个向速度。然后刚刚那个 u 是指点，这个指点上面的指点在运动的情况，所以你看到的话，如果我们刚刚看到这一点的话，这一点瞬间是在这一个位置上，在 S 这一点到了 T 时间的时候，这一点已经跑到这一点上面，这样了解吗？所以它是朝下运动，但是这整个 face 是朝
S 方向在运动，这两个是不一样的，一个是 wave 的 velocity， 一个是 phase 的 velocity， 哈。你说到底这个 wave 的 velocity v 是跟什么有关系呢？那我们现在我们就把这个，我说这是一个坡 ，OK， 的某一个部分，这个位置，我把它拿来做分析。其实我这里的位置其实是圆的一个部分。我们说这坡，那这是一个这个圆的中心。当我的西塔角很小的时候，我们可以看这一段，如果我的 linear 的 mass density是 mu， 那这一段呢是 L， 那换句话说这一段的 mass 就是 mu 乘上 delta， OK， 那这个坡在往前行进的时候，基本上面它是有一个张力，那这个张力呢，我们可以看到的，这绳子的张力给它，因为这个西塔角很小，它其实这张力就是它的切线方向，这边也是切线方向，那我们把这两个张力把它分为水平方向跟切线方向，这个其实就是西塔角，这也是西塔角，所以你的水平方向你把它投影到水平方向去，它其实水平方向是 T 的 cosine 西塔，它两边加起来是等于零的，对不对？所以我们说水平方向的合力是等于零，那垂直方向的合力呢是 T 的 sin 西塔，这个是 T sin 西塔，这个是 T sin 西塔，这也是 T sin 西塔，所以我们说我们的牵直方向是等于 2T 的 sin 西塔，没有问题，但是我们说西塔是非常非常小，所以我可以把这个呢就写成牵直方向是等于 2T 的西塔，那也就等于 2T， 西塔等于多少？西塔是等于，这是半径 R 分之二分之德尔塔 L， 那换句话说这个就是等于 R 分之德尔塔 L 乘上 T， 就是我们 total 的这个这个垂直方向的一个合力的部分，那这个合力拿来做什么？拿来做向心力 ，OK， 那它就变成是向心力啦。向心力是等于 R 分之 mv 平方 ，m 是等于 v 平方，所以我们看到了 m
就等于没有得他了的微平方。那你马上你可以看到，这两项你把它德塔 L 消掉以后，就是 R 分之德塔 L T 就等于 R 分之缪德塔 L 乘上 V 平方，所以 V 呢就等于根号缪分之 T。这就是我们的 wave 的速度，也是我们的 phase velocity 的部分，它是跟绳子的张力和这个绳子的线密度有关系的。张力越大，速度越快，那绳子的线密度越轻的话，速度就越快。好，这是我们整个的速度的部分。所以基本上面 ，μ 就是介质的特性。所以你介质的特性你知道以后，你才可以知道你的速度是什么样子的情况。那整个的这个wave 的 velocity 你就可以知道。